大家好啊，我是戴红。在去年，我制作了一期关于中南美洲热带雨林动物的大盘点。那期其实我相当用心，做的挺有意思的。但是其中呢，我提到了一些可能会令人感到厌恶的事情，导致视频播放量记了。问题不大哈，我对此略作修改。今天咱重发一下，大家来跟随探险家的路线，来了解一下中南美洲热带雨林里的奇妙生物。首先，探险家第一站来到了他们梦开始的地方——厄瓜多尔的基多。这里是个初始刷新点，他们会在这里得到一些新手教程，买一些伤药、驱虫喷雾，然后穿上3速鞋，做好准备了以后，就踏上了冒险的旅程。抵达哥伦比亚西北部滨海小镇内科克里，有些人也会选择落脚卡普加纳。这附近的低地森林中有很多可爱的迷彩箭毒蛙，它们具有十分多样化的花纹样式，体长一般在2厘米左右。虽然它们身上小剂量的毒液就能使成年人心脏麻痹，但在放松的情况下，它并不会随意分泌毒素。到了这2个地点之后，探险家面对的第一道困境，那就是需要乘坐简陋的船通卡进入巴拿马。在海上不翻船的话还好，3、4月份说不定还能见到棱皮龟和玳瑁。假如翻船了，那就彻底记了，在那片根本没有人会发现它们。到了巴拿马以后，探险家就达到了著名的动物天堂，也是他们探险路上最难的一关——达连森林。这是一片位于哥伦比亚和巴拿马边境处的未开化地区，由大片沼泽和森林组成，长106公里，宽50公里。那里有着大量带刺的棕榈树，并且气候炎热，水质浑浊，还有大量细菌、病毒和寄生虫。在这里，探险家遭到的第一道磨难来自于当地毒贩和各种黑帮犯罪分子。他们这些亡命之徒携带着枪支弹药在丛林中驻扎，从事着贩卖毒品、拐卖人口等恶劣活动。然而，面对这些匪徒，还尚有一些交涉的余地。但是在缺乏防护的情况下，遇到以下这些生物，那必然是凶多吉少了。首先是粗鳞毛头蝮，体长1.2至1.8米，体重6公斤。它夜行独居，经常躲藏在河流或溪流旁的枯叶下或树根边。在受到骚扰时，它会拍打尾巴制造声响来警告对方。探险家分神没有意识到它警告的情况下，很可能会被咬伤。那攻击距离可达自身体长的1半长度。粗鳞毛头蝮的毒液成分主要包括凝血因子、细胞毒素及肌肉毒素。虽然近年来在及时就医的情况下，被它毒死的几率近乎0%，被咬伤后还是极有可能会肌肉坏死、尿血、吐血等。紧随其后的是疣竹属的 Phonutria depilata， 它的体长可达10厘米，喜欢潜藏在稀疏的植被中。虽然毒性不是太强，最多只能致人肾衰竭，但由于研究较少，性情不定，所以仍然被当地人视为一种危险的动物。然后还有猪蝎属的 Titius pachyuru， 它的毒液被认为是中美洲动物身体携带毒性最强的毒液之一，被它蛰伤后可能会引起心肌功能障碍和肺水肿，严重者会心脏骤停。除了这些善于隐藏的毒系动物之外，还有来自水中的威胁。对于徒步穿越雨林的人来说，到河边取水是不得不做的一件事情。而美洲鳄这种体长可超过4米的大型捕食者会埋伏在水中向其发难。虽然比起尼罗鳄和湾鳄来说，美洲鳄对成年人的攻击性并不强，它往往会逃离人群聚集的地方，但面对走散落单的孩童，它仍然是非常危险的一种动物。好了，说完了这些比较危机四伏的动物，接下来咱进入奖励关，来看一些达连森林中生存的那些可爱动物们。这种童话般长相的绿野精灵叫做棕头蜘蛛猴，它体长40到50厘米，尾巴长度可达85厘米，以各种水果为主食。它们树栖昼行性，具有高度群居性。想象一下，走在茂密的丛林中，一抬头20几个这货在盯着你看啊，多么美妙的体验！观察树丛之中，说不定还能看到角雕和树懒的2人转。角雕是现今体型最大的猛禽之一，对和智人体貌特征相似的树懒以及各种灵长类是十分偏爱。而中南美洲这一片的树懒呀，主要是2指树懒属的霍氏树懒，长相还是十分可爱，大眼睛多少有点2次元，又长又粗的皮毛能保护它们免受日晒雨淋。而陆地上的奇妙动物有大食蚁兽，外貌是十分抽象，仿佛长了3个头，细长可伸缩的舌头像大蛇丸一样，呲溜呲溜的，舌面上覆盖着很厚的粘性唾液，这些唾液腺分泌的粘液除了有助于将蚂蚁撵走之外，还能中和蚁毒。虽然看起来十分憨厚可爱，但实际上其前肢具有巨大的爪，这样的巨爪可随时使用尖和斩，杀伤性极强，只需一招即可让智人开肠破肚，十分恐怖。中美貘是一种体重可达到300千克的大胖宝宝，虽然和马一样都是鸡蹄目动物，但它的外貌对于大部分人来说应该都比较陌生。作为一种鼻子半长的奇形怪状动物，悠然自得地徘徊在中南美洲的热带雨林里，整体形
形象是十分梦幻。虽然素食的中美貘大部分时候都很友好，但是那些带孩子的母貘在感受到危机的时候会发动进攻，用牙齿啃噬致人的肌肤。假如在雨林中遇到，不得不小心谨慎。对于大部分人来说，我们最熟悉的动物应该是猫猫和狗狗，在大连森林你也能找到可爱又罕见的犬科动物叟犬，长相十分独特，像一个烤糊的红薯，体长50到70厘米，脚上有蹼，擅长游泳，主要以另一种可爱精灵啮齿目无尾刺豚属科的驼鼠为食。驼鼠的毛较粗糙，没有细软绒毛，擅长爬树、游泳和挖洞，主要吃叶子、树根及各种水果。而大猫猫这里也有，美洲狮，美洲双子星之一，是硬件相当强悍的猫科杀手，头颈部极其刚健，躯体强壮，四肢肌肉发达。一想到如此恐怖的密林深处最顶级的掠食者是这样可爱的一种动物，就感觉很梦幻。最后一种正是全大连雨林中除了拿枪的智人之外战斗力最高的物种——美洲豹。它是猫科动物中除了老虎和狮子之外体型最大的物种，擅长游泳、独居，咬合力极强，一双巨牙可直接咬穿猎物的颅骨，给脑部致命一击。然而现今这些动物大部分已经进入了易危的状况之中希望它们能不被偷猎者打扰，依然能长久地生活在大自然中。关于中南美洲热带雨林动物的介绍暂时告一段落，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喜欢的话，希望能点个3加关注。我是戴红，我们下期再见。今天又是普通的一天，加油吧大家！